3年前，傅景深为了保住他的白月光，亲手剪辑监控伪造证据。他在法庭上绝情指控，害我在狱中大出血，化作一滩血水，失去了我们3个月的骨肉。3年后，我是满身伤痕、满身尸臭味的底层劳改犯，他却成了西装革履、高不可攀的教育集团董事长。今晚，他的特助当着满屋子死人的面，趾高气扬地递给我一份复婚协议，让我只要乖乖闭嘴，掩盖当年的真相，就能重新拿回无数女人梦寐以求的头衔。我盯着这对主仆虚伪的嘴脸，靠在解剖台旁笑得停不下来。出狱后，我找工作四处碰壁，只能在殡仪馆当夜班入殓师。我本以为生活会一直这样得过且过，直到停尸房被人闯入，我再次见到了他。傅景深如今是身价1000亿的教育集团董事长，西装革履，高不可攀。他的特助扔给我一份复婚协议，强迫我签字。傅总这些年一直没娶白小姐，心里还是放不下你。只要你把这份协议签了，傅太太的位置还是……我看着协议上终身封口4个字，放声大笑。放不下我。可明明3年前，傅景深为了保住那个女人，亲手剪辑了幼儿园监控，把罪名死死扣在我头上。他在法庭上作为证人指控我时，更是连我怀孕3个月的孩子都没放过，害我流产大出血。特助见我狂笑，皱着眉拔高了音量。唐小姐，傅总现在可是京圈首屈一指的人物，跺跺脚商界都要抖3抖，能重新做回傅太太，是你修来的福气。我止住笑，眼泪都快飙出来了。傅景深就站在停尸房冷白的光晕下，剪裁得体的定制西装，腕上是价值连城的百达翡丽。这张脸和7年前我们在大学初见时一模一样。那时候他是教育系风云学长，我是艺术系的才女。我们在图书馆为了抢一本绝版画册撞在一起，他红着耳根跟我道歉，笨拙地请我喝奶茶。后来相知相爱，他牵着我的手在操场上发誓，说会用一辈子保护我，绝不让我受半点委屈。可如今，这张熟悉的脸只让我觉得胃里翻江倒海。曾经那个连我皱眉都会心疼半天的少年，早就死在了3年前的法庭上。傅景深挥手示意特助退下，他迈着长腿走到我面前，糖糖，声音依旧温柔的像从前。好久不见，我不知道你提前出狱，不然我绝对会去接你回家。他的语气熟悉的令人发指，仿佛我们之间没有那3年的牢狱之灾，没有那个化成一滩血水的孩子，只是一对久别重逢的老友。他环顾四周，眉峰微蹙。这里阴气太重，不是你该待的地方，我们回家好吗？他伸手想碰我的脸，我侧头躲开，糖糖，转身走向操作台。我在跟你说话，欠你的我会补偿。傅景深的声音依旧温柔，我低着头，仔细清理着尸体脸上的血污，第一针穿过冰冷的皮肉。这位家属，如果不是来认领遗体的，请在门外等候，别打扰死者安息。我连头都没抬，手上的动作稳如泰山。傅景深喉间一紧，带着几分压抑的疼惜。我不知道你提前出狱，不然我绝对会去接你回家。我手里的动作顿了一下，随后熟练地打了一个结。报恩，你和白薇在客厅抱着拥吻，满地都是你们衣服的时候也是报恩吗？他抓住我的手，无视我的挣扎，糖糖，擦拭着我刚刚触碰这地方又冷尸体的手。又脏，不适合你。你在这上夜班太辛苦，我已经替你辞职了。你凭什么替我做决定？他上下打量着我身上那件宽大的深蓝色工作服，眉头紧紧拧在一起。你看看你现在是什么样子，一个京大艺术系的高材生，拿过国际金奖的手，天天泡在这里给死人缝皮肉，你就这么自甘堕落吗？我这点出息拜谁所赐？傅总难道忘了3年前是谁在法庭上拿出一份伪造的监控把我送进监狱的？傅景深的脸色瞬间惨白，似乎被戳到了痛处。他似乎又是想到什么，从内袋里掏出一份皱皱巴巴的纸，扔在操作台上。你当初在监狱大出血，差点死在手术台，我签这张纸的时候手都在抖。当初我们期待了那么久的孩子，我不想就这么没了。我们再生一个孩子，让这个孩子再次回到爸爸妈妈的身边。我不可置信地看着他，好不好？傅景深，你是不是有病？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他却突然弯下腰，双臂一收，将我打横抱了起来。我拼命挣扎，拳头砸在他坚硬的胸膛上。傅景深收紧手臂，将我牢牢禁锢在怀里。别闹！我被他直接塞进了停在门外的迈巴赫，车门落锁，彻底隔绝了外面的世界。车子驶入那个熟悉的别墅区，推开大门，
客厅的水晶吊灯亮得刺眼，这里的每一件家具都是当年我亲自挑选的，现在看来只觉得无比恶心。糖糖，你终于回来了，快去洗个手，我做了你最爱吃的菜，就当给你接风洗尘了。白薇笑意盈盈地走上前，亲昵地来挽我的手臂，眼眶泛红，眼泪说掉就掉。糖糖，你瘦了好多，在里面肯定吃了不少苦吧？我冷冷地看着他伸过来的手，这双手3年前伪造了那份致命的监控录像，这双手3年前在法庭上递给我那份离婚协议。我猛地挥开他，别碰我，嫌脏！白薇惊呼一声，踉跄着退后2步，委屈地看向傅景深。景深，我只是想让糖糖有回家的感觉，他怎么嫌弃我？微微好心好意给你做饭，你发什么脾气？这3年是微微一直陪着我，帮我打理公司，从未有过半句怨言，你就不能懂事一点？我听着这番理直气壮的话，气急反笑。好心。我在里面被人殴打，浑身是伤，我的左耳整整1年听不到任何声音。傅景深的脸色变了变，下颌线紧绷，他上前一步，语气里带着施舍般的懊悔。以后我会加倍弥补你，以前的烂账就翻篇了，谁也不许再提。白薇在一旁柔声糖糖附和。你受苦了，身上留了那么难看的疤。我认识最顶级的整容医生，等做完手术，你就会恢复的和原来一模一样。他忽然微微轻声，毕竟用只有我们2人能听见的声音。你现在这满身伤痕的样子，实在是让人恶心的饭都吃不下。我盯着白薇那张伪善的脸，再也忍不住，抓起茶几上的青瓷茶杯，就狠狠砸向她的脸，碎瓷片溅了一地。白薇捂着脸尖叫，鲜血从指缝里渗出来。傅景深慌了神，一把将我推开，我撞在身后的酒柜上，玻璃瓶稀里哗啦砸了一地。还没等我站稳，傅景深大步跨过来，扬起手扇了我一巴掌。你是不是忘了，你母亲还在南山疗养院呢？她那么大岁数，还有心脏病。你这样伤害微微，看样子我也不需要再帮你瞒着她你进监狱的事了。我死死盯着他，浑身发抖。你拿我妈威胁我。我不是威胁你，我只是让你认清现实。先带太太回房休息。傅景深收走了我的通讯工具，他想把我彻底囚禁在这里。我靠在冰冷的门板上，脱力般滑坐在地，脑海里不受控制地翻涌起那些令人作呕的过往。白薇跟傅景深是邻居，从小一起长大。那年是我们结婚的第2年，白薇父母因车祸去世，白薇成了孤儿。傅景深顺理成章地把她接到了家里，说要替白家照顾她下半辈子。噩梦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的。白薇在傅景深面前是柔弱无依的孤女，在我面前却是一条吐着信子的毒蛇。他会在傅景深出差时把我的画稿全部扔进浴缸，等傅景深回来，他又故意弄伤自己，说是我推了他。我百口莫辩，因为傅景深永远无条件偏向他。糖糖，微微已经失去父母了，她只有我了，你为什么还要处处针对她？这是他对我最常说的话。直到3年前，白薇投资了一家高档幼儿园，他借口人手不够，非要拉着我去帮忙。我去的那天就出事了，一个3岁的小男孩本该在午睡时满头是血的晕倒在教室里，他被送进医院抢救。白薇拿出了一段监控视频，视频里穿着和我一模一样衣服的女人走进了那间教室，全网哗然。我成了人人喊打的恶毒女人。我拼命解释那个人不是我，我甚至拿出了当时我在另一个房间休息的证明。可傅景深做了什么？他亲手毁了我的不在场证明。他站在法庭上，作为控方证人，指认我平时就有暴力倾向，对白薇也经常动用私刑。那一刻，我站在被告席上，看着我深爱了7年的男人，觉得荒谬至极。门锁咔嗒响了一声，打断了我的思路。白薇推门走了进来，她额头上贴着一块纱布，脸上的伪善消失得干干净净。糖糖，3年不见，脾气比以前大了不少呀。她反手锁上门，走到床边，居高临下地看着我。景深刚才去公司了，特意交代我好好照顾你。我不动声色，指尖按开了藏在衣服口袋里的黑色录音笔。戏演完了，不装下去了。装又怎么样？景深就吃我这一套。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，实在狼狈。
我攥紧拳头，指甲深深掐进掌心。当年监控是你剪辑的，所有的事都是你故意设计的，对吧？白薇俯下身，凑到我耳边。是又怎么样？我可是特意安排人在你落魄的时候处处刁难你，那种无力感很难受吧？我浑身发抖，恨不得扑上去撕烂他的脸。不怕遭报应吗？报应？白薇直我起身，是金圈人人笑得花艳羡的白枝乱颤。小姐，马上就要成为名正言顺的富太太，而你只是个有过往过错的人，根本不配和我相提并论。他露出鄙夷的笑，一把拿起梳妆台傅景深曾经送我的定情信物，得意洋洋地走了。我盯着紧闭的房门，眼底的恨意几乎要将理智吞噬。傅景深端着托盘走进来，他看着我坐在床边，糖糖，神色缓和了些。吃点东西吧。他把一份泛黄的病历单递到我面前，声音低哑的发颤。看看这个，上面写着白薇的名字，诊断结果是重度创伤后应激障碍。薇薇小时候在学校被欺负，心里一直应激创伤，她不能去监狱，不然她会死的。他跟我说暂时只是委屈你顶替一下，只要我们去求得那孩子家长原谅，你在里面待不了几天。我真的没想到事情会变成那样。他握住我的手，语气里满是祈求。这3年我每天都在想你，我们把过去都翻篇，重新开始好不好？我要见我妈。自然会带你去见她。没过几天，傅景深果然带我去了南山疗养院，白薇也非要跟着，美其名曰照顾我。我推开病房的门，我妈躺在病床上，形容枯槁，戴着粗重的氧气面罩。我扑到床边，眼泪瞬间决堤。我猛地转头，死死盯着傅景深。你不是说给他安排了最好的治疗吗？傅景深站在我身后，偏过头不敢看我。他说话时喉结滚了滚。岳母前几天病情恶化，一直在重症监护室，才转出来。他在心虚，我冲过去揪住他的衣领。你不是说你一直瞒着他吗？白薇上前一步，将我与傅景深拉开，声音压得极低，带着令人作呕的笑意。阿姨年纪大了，身体本来就不好，活这么大岁数，死了也是喜丧。我盯着白薇，突然想起她在房间里说的话。是不是你干的？是不是你跟我妈说我转了什么？手想去拽白薇，白薇惊恐的尖叫，拼命往傅景深怀里躲。景深救我！糖糖又发疯了！傅景深用力掰开我的手，将我推开。薇薇好像来看岳母，你干什么？你妈变成这样，是因为她自己本来就心脏衰竭，关薇薇什么事？我看着她这副信誓旦旦维护白薇的模样。你在监狱里待了3年，就只学会了像个泼妇一样乱咬人吗？傅景深，我慢慢站直身体。你这辈子最大的笑话，就是把一条毒蛇当成小白兔。伸手摸向衣兜，我掏出那支黑色的录音笔，按下播放键，滋啦2声电流音后，就算我把你妈的氧气拔了，你能拿我病房里怎么样？清晰地响起了白薇嚣张的声音。我与他在房间的一字一句都清清楚楚。傅景深愣住了，转头看向白薇，白薇眼眶瞬间红了，眼泪啪嗒啪嗒往下掉。景深，我没有，这是合成的，我怎么会做那种事？这3年我尽心尽力帮你打理公司，照顾阿姨，我图什么？傅景深看着白薇委屈的样子，再次看向我，满脸失望。糖糖，我清楚你恨我，但你不能把脏水泼到薇薇身上。她为了你妈的病跑前跑后，你不仅不感恩，还这样污蔑她。我冷笑出声，景深，一步步逼近傅景深。你是不是觉得你特别伟大？你把我送进地狱，现在又摆出一副救世主的姿态，你真让我恶心。傅景深脸色铁青，猛地抓住我的手腕。糖糖，我已经一再容忍你了，你要是再这样无理取闹，以后就别想再见岳母，也可以不治了。我让医生马上停药。这句话精准地掐住了我的命脉，我浑身一僵，死死咬住下唇，直到尝到血腥味。白薇躲在傅景深身后，冲我露出了一个挑衅的笑。他用口型对我说：“你输了。”我闭上眼，强压下心头的杀意。好，我不闹了。傅景深见我服软，松开了手，语气也缓和下来。这就对了，只要你乖乖听话，我会请最好的专家给岳母治病。回到别墅后，我变得异常安静，不再摔东西，也不再和傅景深顶嘴，每天按时吃饭，按时睡觉。傅景深以为我终于认命了，
对我的看管也逐渐放松，他甚至把手机还给了我。这天，傅景深去公司开会，全部都准备好了吗？受害者已经醒来，发布会已经准备就绪，相关材料已全部上传，各大媒体也已协调妥当。很好，按原计划行动。我这3年在里面，我不是只会哭泣和挨打，救过一个因商业诈骗入狱的黑客天才，他出狱后成了我手里最锋利的刀。是白老师伤害我。平静的网络世界掀起惊涛骇浪。视频里，当年那个满身是伤的幼童正对着镜头哭诉，白薇殴打幼童，幼童回应当年真相。白薇买通狱警致人流产，傅景深包庇真凶，傅氏集团股票暴跌。后面跟着深红色的报字，几个刺眼的词条空降热搜。帖子里不仅有当初的当年监控录像被篡改的原始代码分析，还有白薇给几个女犯人转账的海外账户流水，每一条都锤得死死的，连翻身的余地都没有。网络上的热搜瞬间爆炸，傅氏集团的公关部电话被打爆，根本压不住这铺天盖地的实锤。傅氏集团股市直接动荡，市值直接蒸发好几十亿，合作方纷纷撤资。傅景深每天忙得焦头烂额，家里、公司到处蹲满了记者，白薇只要一露面镜头就会对到他的脸上。傅景深烦躁地扯开领带，将桌上的文件狠狠扫落在地。这就是你说的万无一失？现在公司市值蒸发了几十亿，董事会逼着我给个交代。白薇跌坐在地上，死死盯着他。你什么意思？你要把我交出去？傅景深居高临下的俯视他，语气冰冷的没有温度。这是保全傅氏唯一的办法。你去自首，承认一切都是你一个人干的，我会给你请最好的律师。等风头过去，我会对外宣布，我和糖糖重新举办婚礼。只有把她塑造成受害者，把我塑造成被你蒙蔽的痴情丈夫，傅氏的股票才能稳住。白薇的哭声戛然而止。我每天坐在房间里，听着楼下佣人慌乱的脚步声，看着镜子里自己苍白消瘦的脸，走出了别墅的大门。我打车直接到了疗养院，直奔我妈的病房。病房里空无一人，床铺整整齐齐，连医疗仪器都不见了。我大脑一片空白，抓住路过的一个护士。这间病房的病人呢？唐淑华呢？今天下午家属接走了。接走了？谁接走的？是傅先生和白小姐，他们说要给病人转院。我如坠冰窟，浑身的血液瞬间凝固。傅景深、白薇，他们早就防着我逃跑，提前把我妈转移了。手机突然震动起来，是白薇打来的。电话那头传来白薇娇滴滴的声音。跑得挺快呀，可惜你妈现在在我们手里。我对着电话歇斯底里的吼叫：白薇，你敢动我妈一根头发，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！白薇轻笑一声：想见你妈，来城郊的废弃工厂吧。记住，一个人来，别报警，否则你就准备给你妈收尸吧。电话被挂断，我死死捏着手机，指节泛白。我推开生锈的铁门，走了进去。空旷的厂房里回荡着我的脚步声。我来了！白薇，你给我出来！强光灯突然亮起，我妈被绑在一张破旧的椅子上，嘴里塞着毛巾，脸色惨白。白薇站在她旁边，手里把玩着一把锋利的匕首，而傅景深竟然被绑在另一根柱子上，陷入昏迷。这是怎么回事？白薇大笑起来，笑声在空旷的厂房里格外刺耳。很意外吗？你以为景深真的那么爱我？他从头到尾都是利用我。现在网络那些破事儿一爆出来，他就想把我推出去顶罪，自己撇得干干净净，还想筹备你们俩的婚礼，简直是做梦。白薇走到我妈面前，匕首抵在她的脖子上，我死死盯着白薇手里那把泛着冷光的匕首，呼吸几乎停滞。放开我妈！你有什么冲我来？我妈吓得浑身颤抖，喉咙里发出呜呜的悲鸣。别碰她！我往前迈了一步，白薇厉声尖叫，刀尖猛地抵住我妈的脖子，刺破了一点皮肉，鲜血渗了出来。我吓得立刻定在原地，举起双手。在一声声吵闹声中，傅景深缓缓睁开了眼睛。他环顾四周，粗糙的麻绳将他死死绑在水泥柱上。他晃了晃昏沉的脑袋，记忆如潮水般涌入。几个小时前，白薇，你要跟我划清界限，
还要娶那个劳改犯。这3年我像条狗一样伺候你，帮你处理那些见不得光的事儿，你现在想一脚把我踢开？傅景深转过身，不愿再看他。这是你欠我的，也是你欠糖糖的。把桌上那杯水喝了，镇定一下。他没有注意一会儿警察到就到了。白薇站起身时，顺手拿起了茶几上的奖杯，后脑勺传来一阵剧痛，眼前一黑，他彻底失去了意识，回忆戛然而止，最后眼睛死死盯着白薇。薇薇，你干什么？你问我干什么？白薇咬牙切齿，手里的匕首拍打着傅景深的脸。白薇越说越激动，五官因为愤怒而挤在一起。讨好你，你心里却一直惦记着这个女人。我真是恨不得扒你的皮，喝你的血。要不是你背着我干那些龌龊事，傅氏怎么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？傅景深急促地喘息着，拼命挣扎。白薇仰起头，放肆的大笑出声。你在装什么无辜？当初糖糖被送进监狱，难道不是你亲手报的警？可你为我，硬是把她送进去了。白薇转过头，死死盯着我，脸上满是报复的快感。糖糖，你是不是觉得他在监狱里对你不管不问，只是因为不好意思面对你？你错了，我买通里面的人，每天打你骂你，让你吃馊饭，那些钱可是从他傅景深的私人副卡里刷出去的。傅景深急切地反驳：我以为那些钱是你拿去买包的。你装什么瞎子？我每次去探监回来，都会跟你抱怨他脾气臭，还不肯认错。你当时怎么说的？你说，既然他骨头硬，就让他多吃点苦头，留口气就行，不然到时候出来了怎么来拿捏？要不是你的默许，我敢肆无忌惮地找人弄掉你的青丝肉吗？我双腿一软，险些栽倒在地，寒意从脚底直冲头顶。我以为他只是被蒙蔽，又原来他才是那个亲手递刀子的人。白薇见我摇摇欲坠的模样，笑得更加得意。他走到我妈身边，一把揪住我妈花白的头发，我告诉你，用力往后扯。你女儿在监狱里被人糟蹋，连野种都被人打掉了。老太婆一口气没上来，直接晕倒了，真是痛快。我只觉得脑子里嗡的一声，理智瞬间崩开，我疯了一样冲过去。别动！白薇尖叫一声，刀尖狠狠扎进我妈的肩膀，我妈痛呼出声，我硬生生停下脚步，双腿发软，扑通一声跪在地上。我求你，别伤害他。傅景深在柱子上疯狂挣扎，救我来！他满脸愧疚与惊恐，嘴唇剧烈颤抖着，试图向我解释。糖糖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清楚他做的这么绝，我只是想让你服软，我没想过要害死我们的孩子。我冷冷地看着他，像在看一具腐烂的尸体。傅景深，你真让人恶心。傅景深看了看我，好像下定了什么决心，转头对着白薇：白薇，你放开他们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你杀了我！白薇冷哼一声，一脚踹在傅景深胸口。他转头看向我，糖糖眼里闪烁着疯狂的兴奋。想救你妈是吧？他踢过来一把刀，拿起那把刀，杀了傅景深。我盯着地上的那把刀，我就放了你妈。寒光刺痛了我的眼睛。快点捡起来，不然我现在就送这老太婆上路！我妈疯狂摇头，喉咙里发出呜呜的悲鸣，眼泪大颗大颗的砸下来。我死死咬住后槽牙，弯腰捡起那把刀。白薇得意的大笑起来。景深，你看看你心心念念要补偿的女人，现在要亲手送你下地狱了。我站在他面前，你欠我一条命，欠我孩子一条命。我握刀的手在剧烈颤抖，心头的恨意翻江倒海。只要杀了你，我和我妈就能彻底解脱。傅景深眼眶猩红，眼底闪过一抹痛楚，他没有挣扎，反而挺起了胸膛，主动迎向我的刀尖。如果我的命能让你泄愤，动手吧，糖糖。他闭上眼，一滴泪顺着眼角滑落，嗤的一声闷响，粗壮的麻绳应声断裂，但他反应极快，顺势一滚，直接扑向了白薇的脚踝。白薇失去平衡，重重摔在地上，手里的匕首甩了出去。我毫不犹豫地扑向我妈，手起刀落，割断了绑着她的绳子。我扯下她嘴里的毛巾，双手颤抖得不成样子。妈，你没事吧？
我妈大口大口地喘着粗气，死死抱住我，泣不成声。身后传来激烈的扭打声，白薇像个疯婆子一样在地上挣扎。放开我！你们真的奸夫淫妇！我要杀了你们！傅景深扭住白薇的双手，白薇，声音透着彻骨的冰寒。你欠堂堂的，今天必须还清。红蓝相间的警灯光芒透过破败的窗户照了进来，白薇听到警笛声，整个人剧烈的瑟缩了一下，随即爆发出更加绝望的嘶吼。你报警了！堂堂你个女人，你竟然敢报警！我冷冷地看着他，像在看一堆垃圾。我确实没报警，但我那个黑客朋友一直实时监控着我的手机定位。从我踏进这里的那一刻，一切就已经结束了。白薇彻底崩溃了，她猛地挣脱傅景深的钳制，不知道从哪里又摸出一把弹簧刀。去死吧！她面容扭曲，举着刀直直朝我妈刺过来。妈！我惊呼出声，下意识地挡在前面。预想中的疼痛并没有传来，扑哧一声，利刃刺入血肉的声音在空旷的厂房里格外清晰。我睁开眼，温热的鲜血溅在了我的脸上。傅景深死死挡在我身前，那把弹簧刀直直插在他的腹部。白薇愣住了，双手松开刀柄，连连后退。不是我没想杀你。警察破门而入，迅速将白薇按倒在地。傅景深高大的身躯摇晃了一下，重重跌跪在地上，鲜血顺着他的指缝涌出，染红了地面。他艰难地转过头，看着我，惨白的脸上扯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。你没事，真好。我站在原地，冷眼看着他倒在血泊中，心里没有一丝波澜。你以为这样我就会原谅你吗？我的声音平静的可怕。傅景深呼吸急促，大口大口地吐着血沫。我不求你原谅，对不起，我不该不信你，我们的孩子。他颤抖着伸出手，似乎想碰碰我的衣角。我后退半步，躲开了，那只手无力地垂落在半空中，最终砸在冰冷的泥地上。救护车很快赶到，医护人员将傅景深抬上担架。我扶着我妈，头也不回地走出了废弃工厂。半年后，白薇因故意杀人未遂、绑架、伪造证据等多项罪名，被判处无期徒刑。听说她在狱中疯了，每天对着墙壁自言自语，说自己是傅太太。至于傅景深，那一刀伤了要害，虽然抢救了回来，但落下了终身残疾，再也站不起来了。傅氏集团在丑闻和股价暴跌的双重打击下宣告破产，他曾经引以为傲的一切都化为了泡影。听说他每天坐在轮椅上，看着我们曾经的婚纱照发呆，但我已经不在乎了。我带着我妈回了南方的一座小城，这里四季如春，气候宜人。我妈的身体在慢慢恢复，每天还能去公园打打太极。花店，我推开花店的玻璃门，把一束刚包好的向日葵递给客人。您的花拿好。阳光正好，我妈在躺椅上睡得正熟，微风拂过，风铃叮当作响。花店开在城南的老街上，门面不大，却是我花光所有积蓄才盘下来的。隔壁早餐店的王婶探过头来，笑呵呵地打量着我手里的花束。今天这束满天星配得真好看。我笑了笑，把花递给客人。您过奖了。送走客人，我转身回店里，拿起喷壶给那些刚到的玫瑰洒水，水珠在花瓣上滚动，折射出细碎的光。这样的日子平静得像一杯温水，没有傅景深，没有白薇，没有那些撕心裂肺的争吵和算计，只有花香、阳光和偶尔来串门的邻居。手机震动了一下，是黑客阿树发来的消息。姐，傅景深今天又从轮椅上摔下来了，佣人把他扶起来的时候，他手里还攥着你们以前的合照。我扫了一眼，没回复。阿树是我在监狱里救下的那个人，他原名叫陈树，是个计算机天才，因为帮人做金融诈骗软件被判了3年。进去的第一天就被几个老犯人盯上了。那天晚上，他们把他堵在厕所里打，我听见动静冲了进去，用拖把杆把那些人打跑。我自己也被揍得不轻，左耳的听力就是从那时候开始下降的。但我救了他一命。出来后，陈树一直记着这份恩情，这次能扳倒白薇，全靠他做的那些技术活。姐，还有个事。他又发来一条消息。姐，还有个事儿，傅景深把傅氏集团最后一点股份也卖了，现在彻底成了一个废人。我放下手机，继续摆弄手里的花。傅景深怎么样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他欠我的，
不是一条命能还轻的。3年前那个孩子，那些在监狱里暗无天日的日子，那些被打得浑身是伤却没人管的夜晚，这些债他一辈子都还不完。糖糖，王婶突然跑过来，脸上带着几分八卦的兴奋。你看新闻了吗？白薇在监狱里疯了。我抬起头，淡淡的问：怎么了？说是天天对着墙说话，管墙叫傅太太，还说自己是傅景深的老婆，狱警都拿他没办法，送到精神病区去了。我嗯了一声，继续低头干活。意料之中的是，白薇那种人一辈子活在自己编造的剧本里。他以为自己能算计一切，到头来什么都不是。王婶见我反应平淡，有些不解。你不觉得解气吗？我抬起头，看着门外洒进来的阳光，解气早就不想了。恨一个人太累了。我曾经恨傅景深，恨到想把他的心挖出来看看是什么颜色。我曾经恨白薇，恨到想亲手掐死他。可现在那些恨意都淡了，不是原谅，是不值得。糖糖，歇会儿，喝点汤。我接过碗，看着他日渐红润的脸色，心里涌起一股暖意。母亲的病在南方小城慢慢好转了。这里的空气好，节奏慢，不用再吃那些大把大把的西药。妈，明天我带你去复查。好，好，好，都听你的。我妈笑着摸了摸我的头，她的手很粗糙，却很温暖。这种感觉我已经很久没有过了。下午3点，花店里来了一个不速之客，门被推开，风铃叮当作响。我正在修剪花枝，抬头一看，手里的剪刀差点掉在地上。来人摘下墨镜，露出一张消瘦的脸，是傅景深的特助，那个曾经在殡仪馆对我颐指气使的男人。此刻他满脸憔悴，眼神里带着几分卑微。出去！我冷冷地说。唐小姐，求您听我说完。他往前走了2步。傅总他快不行了，医生说他的脊椎神经受损严重，如果再不做第2次手术，可能连上半身都会瘫痪。傅总他一直不肯配合治疗，他说他欠您的就该受这个罪。可是唐小姐，她真的后悔了，这半年来她没有一天不再后悔。他后悔是他的事儿，跟我没关系。请你出去，别打扰我做生意。转身离开了。谁呀？王婶探头进来问。推销的。我淡淡的说。关上门，我靠在门板上，心跳却不受控制的加快了。我闭上眼，深吸一口气，不关我的事，一切都不关我的事了。花店开业第3个月，生意渐渐好了起来。我在网上开了个账号，专门教人插花，没想到粉丝涨得挺快。有人认出我就是当年那个虐童案的女主角，评论区吵成一片。有人说我是无辜的，有人骂我是洗白。我没理会，继续发我的视频，清者自清。那天下午，我正在店里直播，教粉丝怎么用雏菊搭配满天星。大家看，这个角度要斜着剪，这样花吸水的时间会更长。弹幕突然炸了，主播快看后面，有人找你。卧槽，那个人好帅。是谁？是谁？我愣了一下，回头看去，花店的玻璃门外站着一个高大的男人，他穿着深灰色的风衣，手里捧着一束白色的百合，逆光站着，看不清面容。我皱了皱眉，跟粉丝说了声稍等，起身去开门。门一打开，我愣住了。男人开口，声音低沉沙哑，是沈彦舟，那个在大学里追了我3年的沈彦舟。当年我和傅景深在一起后，他就出国了，再也没有消息。你怎么？我张了张嘴，不知道该说什么。沈彦舟看着我，听说你的事了，眼眶微微泛红。他说：“我回来找你。”我退后一步，心里涌起复杂的情绪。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陈叔告诉我。他说：“我跟他一直有联系。”陈叔那个叛徒。沈彦舟，你不该来的，我的事跟你没关系。他往前走了一步，目光灼灼地盯着我。当年是我太懦弱，你说让我走我就走了。如果那时候我没走，你就不会嫁给傅景深，就不会受这些苦。我苦笑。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？有用。他把花递到我面前。我想重新开始。糖糖，给我一个机会。我看着那束百合，心里五味杂陈。沈彦舟是个好人，大学时他追了我3年，从没做过任何出格的事。那时候所有人都觉得我们是天造地设的一对，可命运弄人，我偏偏喜欢上了傅景深。我接过花。我现在不想谈这些，语气缓和了一些。你先回去吧。沈彦舟没有勉强，点了点头。我住在街尾的酒店，你想找我的时候随时可以。他转身离开，
走了几步又回头。你妈的身体怎么样？你妈的身体怎么样了？好多了。那就好。他笑了笑，转身离去。我看着他的背影，心里有些乱。关上门，回到镜头前，弹幕已经封了。主播，那个男人是谁？好般配啊！好了，我们继续上课。晚上，我妈知道了沈彦舟回来的事，高兴的跟什么似的。沈家那小子回来了，他人呢？怎么不请到家里来坐坐？我无奈的叹气。妈，我跟他不合适。我妈瞪我。怎么不合适？你非要跟傅景深那个白眼狼在一起？沈家那小子多好啊，家里条件也好，对你也好。妈，我现在打断他。糖糖，妈不是逼你，妈只是心疼你，不想你一个人扛着。我鼻子一酸，眼眶有些发红。我不觉得苦。我说，有你在就够了。我妈叹了口气，没再说什么。夜深了，我躺在床上，翻来覆去睡不着，手机震动了，是沈彦舟发来的消息。晚安，糖糖。我没回复，把手机放到一边。窗外月色如水，洒在床头。我闭上眼，脑海里却不由自主地浮现出傅景深倒在血泊里的画面。我睁开眼，看着天花板，眼泪无声地滑落。不是因为心疼他，是因为心疼那个曾经爱过他的自己。沈彦舟在城南住了下来，他没有再提复合的事，只是每天来花店坐坐，帮我搬搬花盆，修修门锁。我妈对他越来越满意，恨不得马上把我嫁给他。糖糖，你看人家沈彦舟多勤快，比你那个傅景深强100倍。妈，别提那个人。我皱眉。好好好，不提。我妈笑着摆手，转头又去给沈彦舟端水果。沈彦舟接过果盘，笑着道谢，眼睛却一直看着我。我假装没看见，继续摆弄手里的花。日子就这样一天天过去，我以为生活会一直这样平静下去，直到那天晚上，陈述给我打来电话。姐，有个事儿我得跟你说。他的声音很严肃。什么事？傅景深的事，我查到了一些东西，你可能需要知道。我握着手机的手紧了紧。我不想听关于他的任何事。姐，你必须听。3年前那个案子，背后还有人。我心里咯噔一下。什么意思？我重新查了白薇的转账记录，发现他转给监狱那几个女犯人的钱，不全是傅景深的卡。那是谁的？一个海外账户，经过7层转账，最后源头是一家叫星辰资本的公司。星辰资本？我皱了皱眉，我没听过。我查过了，星辰资本的法人代表是一个叫周海的人，但真正的老板是白薇的父亲。我愣住了。白薇的父亲不是死了吗？对，3年前出车祸死的，但那个车祸是人为的。我的大脑一片空白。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姐，我的意思是，白薇背后还有人，那个人的目的不只是帮你顶罪那么简单，他要搞的是傅景深。我深吸一口气，努力让自己冷静下来。你继续说。白薇的父亲叫白建国，当年跟傅景深的父亲是合作伙伴，后来两家闹翻了，白建国被傅家逼得走投无路，最后带着老婆出了车祸。白薇接近傅景深，从一开始就是有目的的，他要报复傅家，你只是他棋盘上的一颗棋子。我握着手机的手在发抖。所以3年前那个孩子也是他计划的一部分。陈述的声音里带着愤怒。他买通监狱里的人，不只是要打你，更重要的是要弄掉你的孩子，因为那个孩子是傅景深的血脉，他要让傅景深断子绝孙。我闭上眼，浑身止不住的颤抖。原来如此，原来一切都不是巧合。我以为自己只是被前夫和第三者背叛的可怜女人，原来我不过是2个家族争斗的牺牲品。姐，还有一件事。陈述说，傅景深这些年一直在查白建国车祸的真相，他不是不管不问，他是在找证据。他把你送进监狱，不是因为相信白薇，是因为白薇手里有他父亲当年犯罪的证据，他要保他父亲，就只能牺牲你。但他没想到白薇会做得那么绝，他以为只是让你进去待几天，等事情平息了就捞你出来。姐，我知道你不信，
但我查到的所有资料都显示，傅景深这3年没有一天放弃过找你。我睁开眼，别说了，声音嘶哑。我说别说了！我挂断电话，把手机摔在床上。窗外夜色沉沉，我站在窗前，看着远处的万家灯火，眼泪终于决堤。原来真相如此残忍，他不是不爱我，他只是选择了更重要的东西，而我是被舍弃的那一个。手机又震动了，是沈彦舟发来的消息。糖糖，不管发生什么，我都在。我看着那条消息，哭得更凶了。有些话不能说，有些伤只能自己扛。那晚之后，我整整3天没有出门，花店关了门，手机调成静音，把自己关在房间里，像一只受了伤的兽，独自舔舐伤口。我妈急得直敲门：“你到底怎么了？别吓妈啊！”我没应声。沈彦舟也来了，站在门外，糖糖声音低沉：“开门，有什么事跟我说。”我还是没应。第4天早上，我终于推开了门。我妈坐在客厅的沙发上，眼睛红肿，显然哭过。看见我出来，她猛地站起来，一把抱住我。你这孩子，吓死妈了！我拍拍她的背，我没事。还说没事？你看看你瘦成什么样了？这几天没怎么吃东西，饿了。有吃的吗？有，我给你煮粥去。我妈连忙跑进厨房，我走到窗边，拉开窗帘，阳光刺眼，我眯了眯眼。院子里，沈彦舟靠在车旁，手里夹着一根烟，看见我，他立刻把烟掐了，大步走了过来。糖糖，他站在窗外，隔着玻璃看我。糖糖，我打开窗。你怎么还在这儿？等你。他说，声音沙哑，眼里布满血丝。我就在这儿等了3天。你不必这样。我心里一紧。我想这样。糖糖，他说，我不会逼你，但你也别把我推开。我看着他，心里涌起复杂的情绪。这个男人等了我10年，大学时他追了我3年，我没答应。后来我嫁给傅景深，他就出国了，再也没回来。现在他回来了，站在我面前，说等了我3天。进来坐吧。沈彦舟愣了一下，随即笑了。好。他笑起来的样子很好看，眉眼弯弯，像大学时一样。那时候他经常这样笑，每次看见我，眼睛里都像装了星星。我移开视线，转身走回屋里。沈彦舟跟着进来，我妈看见他，高兴得不行。快坐，快坐，我煮了粥，一起吃。沈彦舟礼貌的点头，在我对面坐下。我给他倒了杯水。你公司的事儿不用管吗？他说。公司有人看着。我这次回来就是来陪你的。我妈端着粥出来，听见这话，笑得合不拢嘴。彦舟这孩子从小就懂事，糖糖，你可要好好对人家。我没接话，低头喝粥。沈彦舟看了我一眼，也没再说什么。吃完早饭，我去了花店。3天没打理，有些花已经蔫了。我拿起剪刀，把枯萎的枝叶剪掉。沈彦舟跟过来，帮我搬花盆。他突然开口：“糖糖。”陈叔跟我说了。他说关于傅景深的事。我手里的剪刀一顿。他说了什么？该说的都说了。糖糖，沈彦舟看着我。我不替他说话，但他做的那些事儿，不管什么理由，都是错的。我沉默。我只是想告诉你。沈彦舟走到我面前。不管发生什么，我都站在你这边。不是为了追你，是因为你是糖糖。我抬起头看着他，他的眼神很真诚，没有半点虚伪。谢谢。谢谢。不用谢，我是自愿的。沈彦舟笑了笑。下午，花店来了一个意想不到的客人。请问唐淑华女士住在这里吗？一个穿着西装的陌生男人站在门口，手里拿着一个文件袋。我警惕地看着他。你是谁？我是南山律师事务所的律师。他递给我一张名片。关于傅景深先生的遗嘱，有些事需要跟你母亲确认。我心里一沉。傅景深怎么了？林律师看了我一眼。傅先生上周做了第2次手术，手术过程中出现并发症，现在还在 ICU， 情况不太乐观。我握着剪刀的手紧了紧。他的事跟我没关系。唐小姐，傅先生的遗嘱里给您母亲留了一笔钱。林律师说。他说这是欠你们的。不需要。我冷冷地说。他的钱我们不要。林律师叹了口气。唐小姐，傅先生还说了一句话，他说如果有一天他死了，希望您能原谅他。看着手里的剪刀，
原谅他做了那么多事，一句对不起就想让我原谅。你走吧。林律师张了张嘴，最终没再说什么，转身离开了。沈彦舟从里屋走出来，看着我。糖糖，你真的不打算去看看他？不去。他不是好人，但他快死了。跟我没关系。沈彦舟叹了口气，没再劝。那天晚上我又失眠了，躺在床上翻来覆去，脑海里全是傅景深的脸。大学时红着耳根跟我道歉的他，操场上发誓要保护我一辈子的他，法庭上指认我十面无表情的他，废弃工厂里替我挡刀时倒在血泊里的他。我闭上眼，把脸埋进枕头里，不关我的事，真的不关我的事。可为什么我的眼泪止不住？姐，傅景深醒了，他想见你。我握着手机，没说话。去见见他吧，他可能真的撑不了多久了。我闭上眼。他见我干什么？他说有话跟你说。陈述沉默了一下。我查了很多资料，我知道你恨他，但有些事只有他能告诉你。我深吸一口气。他在哪个医院？市第一人民医院。我挂断电话，站在窗前发呆。沈彦舟从身后走过来。你要去？不用，我自己去。沈彦舟看了我一眼，没再坚持。路上小心。我换了身衣服，打车去了医院。住院部顶层，走廊里很安静，只有护士偶尔经过。我走到 ICU 门口，透过玻璃窗往里看。傅景深躺在病床上，身上插满了管子，他的脸色惨白，瘦得几乎脱了相，跟半年前判若两人。特助从里面出来，看见我，眼眶一下就红了。唐小姐，您终于来了。我没说话，只是看着病床上的傅景深。傅总这几天一直在念叨您的名字。特助哽咽着说，他说他欠您的，这辈子还不完，下辈子接着还。我打断他，我进去看看他。特助点点头，帮我推开 ICU 的门。我走进去，每一步都像踩在棉花上。病床上的傅景深似乎感应到了什么，缓缓睁开了眼睛。看见我的那一刻，他浑浊的眼睛里突然有了光。他的声音沙哑的几乎听不清。我站在床边，居高临下的看着他。你找我？傅景深艰难的扯了扯嘴角，笑了。那个笑容里有愧疚，有释然。你来了。每一个字都用尽了力气。你不会来。我确实不该来。傅景深闭上眼睛，缓了一会儿，又睁开。糖糖，我对不起你。他说，孩子的事，是我这辈子最大的错。你错了，不止这一件事。我说，你错在从头到尾都不信我。我信。傅景深眼眶泛红。我一直信你，但我没得选。你有的选。我说，你选了白薇，选了你父亲，选了傅家，你只是没选我。傅景深颤抖着伸出手，想碰我的手，我后退一步，躲开了。他的手悬在半空中，最终无力地垂了下去。糖糖，我快死了，你能原谅我吗？我看着他，心里没有半点波澜。傅景深闭上了眼睛，一滴泪顺着眼角滑落。我知道了。他说，我不配你的原谅。我转身要走，糖糖他突然又开口，小心，周海。我停下脚步。周海是谁？白薇的舅舅，他还没放弃你和你妈，要小心。傅景深艰难地说。我回头看他，你到底知道什么？都在文件袋。傅景深指了指床头柜上的一个牛皮纸袋，就知道了。我拿起文件袋，打开，里面是一叠厚厚的资料，有银行流水，有聊天记录，还有几张照片。照片上是一个中年男人，穿着西装，戴着墨镜，身后跟着几个保镖。白建国的亲弟弟。傅景深说，白薇做的那些事，都是他在背后指使的。他为什么要这么做？傅景深说，报仇。白建国是被我父亲逼死的，周海要毁掉傅家，让我父亲断子绝孙。所以白薇接近你，害我入狱，弄掉我的孩子，都是周海指使的。傅景深点了点头。我也是最近才查到的，对不起，糖糖，我太蠢了。我看着那些资料，浑身发抖。原来我受的那些苦，从头到尾都是一场精心策划的阴谋，而傅景深不过是这场阴谋里的一颗棋子。傅景深说，周海还在查你的下落，他要知道你手里有没有证据，你和你妈要小心。我把文件袋收好。糖糖，傅景深又叫住我，
声音虚弱的像一缕烟。我一定先选你。没有来生了，傅景深。我站在门口，这辈子欠的，这辈子还。你还不完，我也不要了。我推开门，头也不回地走了出去。身后传来傅景深压抑的哭声，我没有停步。从医院回来，我整个人都处于一种恍惚的状态。沈彦洲在花店等我，看见我脸色不对，立刻迎了上来。他说了什么？我把文件袋递给他。沈彦洲打开文件袋，一页一页地翻看那些资料，他的脸色越来越凝重，最后猛地抬起头。周海还在活动。我说。傅景深说他在查我的下落。沈彦洲皱眉。这个周海我听说过，不是什么善茬。他在海外有几家公司，表面上是正经生意，背地里干的都是见不得光的事。我说。他要找我干什么？我手里又没有什么证据。沈彦洲看着我。白薇的那些转账记录、监控被篡改的原始代码分析，都在你手里。这些东西如果交给警方，足够把周侯海也牵扯进来。我心里一沉。你是说他会来找我？不是会，是已经在找了。沈彦洲拿出手机给我看一条消息，陈策刚才发来的，说有人在查你的 IP 地址，被他拦下来了。我握紧拳头。那怎么办？搬家，换一个身份。我妈的身体受不了折腾。沈彦洲想了想，那就换个安全的地方。我在南方有个庄园，安保系统很完善，你和你妈先去那里住一段时间。你为什么要帮我？沈彦洲愣了一下，随即笑了。你说呢？我没接话。他说：糖糖，我知道你现在不想谈感情的事，但你和你妈的命更重要。周海那种人，什么事都做得出来。我犹豫了一下，最终点了点头。好，我答应你。沈彦洲的效率很快，第二天他就安排好了所有的事。一辆黑色的商务车停在花店门口，司机是沈彦洲的私人安保。沈彦洲帮我收拾行李，就带重要的东西，其他的到了再买。我妈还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只是听说要去南方住一段时间，还挺高兴。那边天气好，对身体有好处。沈彦洲笑着跟我妈解释。好，我妈笑呵呵地说：“都听你的。”我看着沈彦洲忙前忙后的样子，心里涌起一股暖流。这个人从大学到现在一直没有变过。车子驶出城南，沿着高速公路一路向南。我坐在后座，看着窗外飞速后退的风景，心里却怎么也平静不下来。手机震动了，是陈树发来的消息。周海的人已经到了你的花店。我心里一紧，他们找到我了。没有，你走得及时，他们扑了个空。陈树说。但他们在花店里装了几个窃听器，看来是想长期监视你。姐，你要小心。我闭上眼，深吸一口气。陈树又发来一条：周海这个人比白薇狠多了，他能忍3年不动手，说明他在等一个万无一失的机会。我知道了，我回复。车子开了整整1天，终于在傍晚时分到达了目的地。那是一座建在半山腰的庄园，周围是茂密的树林，只有一条路可以上来。庄园门口有电子门禁，四周装了监控摄像头，安保措施确实很完善。沈彦洲帮我打开车门。到了，下来吧。我扶着我妈下车，看着眼前这座气派的庄园，心里有些不安。这地方太贵重了，我不能白住。沈彦洲笑了。你还是跟大学时一样，什么事都要算得清清楚楚。我不想欠你的。沈彦洲说。你不欠我，就当是朋友帮忙，行吗？我看着他，最终点了点头。庄园里有一个管家和2个佣人，都是沈彦洲信得过的人。我妈被安排在主卧，有专门的护工照顾。我的房间在2楼，推开窗就能看见远处的山景。沈彦洲帮我放好行李，站在门口。你先休息。好。他转身要走，沈彦洲，我突然叫住他。谢谢你。沈彦洲笑了笑。我说了，我是自愿的。他关上门，脚步声渐渐远去。我站在窗前，看着窗外的暮色，心里却怎么也平静不下来。周海这个名字像一根刺扎在我心里，他到底要什么？真的只是要毁掉傅家吗？还是说我手里有他不知道的东西？我打开文件袋，把那些资料又翻了一遍，银行流水、聊天记录、照片。突然我翻到一张照片，是白薇，但照片上的白薇看起来只有10几岁。照片背面写着一行字：周海与白薇摄于2008年。2008年，白薇15岁。那时候白建国还活着，而周海就已经和白薇有联系了。我心里涌起一股寒意，这不对劲。周海是白薇的舅舅，他们有关系很正常，
但照片上的姿势和笑容，怎么看都不像是舅舅和外甥女的关系，更像是一对情侣。我拿出手机给陈述发了条消息，帮我查一下周海和白薇到底是什么关系。姐，我也在查这个，有些东西可能比我们想的更复杂。我看着那条消息，心跳加速。如果周海和白薇不只是舅舅和外甥女的关系，那这一切就完全不一样了。窗外夜色渐深，远处的山影如墨。我知道暴风雨才刚要开始。在庄园住了3天，日子平静的不像话。每天早上陪我妈在花园里散步，下午看看书，晚上早早睡下。可我知道这份平静是假的。陈述的消息一条接一条的发过来，每一条都像一颗石子，在我心里激起涟漪。白薇根本不是白建国的亲生女儿，她是周海前女友的孩子，被白建国收养的。周海一直把白薇当成自己的人。白建国出事前曾经想跟周海划清界限，结果没过多久就出了车祸。姐，我怀疑白建国夫妇的车祸是周海一手策划的。我盯着手机屏幕，后背一阵阵发凉。所以白薇接近傅景深不只是为了报仇，她是周海安插在白家的棋子，后来又成了周海安插在傅家的棋子。从头到尾她都是被人操控的木偶，而周海才是真正的幕后黑手。还有一件事，陈叔又发来消息，周海最近在国内注册了一家公司，做的是教育投资。他最近盯上了傅景深剩下的那点产业。傅氏集团虽然破产了，但傅景深手里还有几个教育项目的版权，价值不菲。周海想要那些版权，就必须找到傅景深。但傅景深现在在医院里，身边有警方的人保护，周海动不了他，所以他只能从你下手。我握紧手机。为什么是我？因为傅景深把那些版权的授权书给了你。我愣住了。什么授权书？姐，你不知道吗？陈述的语气有些惊讶。傅景深在手术前让律师把一份授权书送到了你母亲名下，那几个教育项目的版权现在是你的。我大脑一片空白。傅景深把傅家最后的家底给了我，为什么？姐，周海已经查到那份授权书在你手里了，他要拿到版权就必须让你签字转让，所以他一定会来找你。我深吸一口气，我知道了。挂断电话，我坐在窗前，看着远处的山景，心里翻江倒海。傅景深，你到底在想什么？你毁了我的人生，又把自己的最后一点东西留给我。你以为这样就能抵消你欠我的吗？门被敲响，沈彦舟端着托盘走进来，上面是一碗热汤。汤汤，喝点汤，你脸色不太好。我接过碗，却没有喝。沈彦舟，傅景深把教育项目的授权书给了我，你知道吗？沈彦舟愣了一下，随即点头。我知道。你知道？陈述查到的时候，我跟他说了。沈彦舟在我对面坐下。汤汤，那些版权现在在你名下，周海要找的是你，所以我们必须更小心。那些版权值多少钱？如果正常运营的话，至少值这个数。沈彦舟伸出3根手指。3000万。3个亿。3个亿，难怪周海要来找我。汤汤，那些版权是你的，你想怎么处理都行。沈彦舟看着我，但你要想清楚，一旦签字转让，周海就达到了目的，他会用那些项目去害更多的孩子。什么意思？周海做的是教育投资，但他的项目里有大量的灰色操作。傅景深当初跟他父亲翻脸，就是因为这个。我闭上眼，消化着这些信息。所以傅景深把版权给我，不是补偿，是托付。他知道自己快死了，那些项目如果落到周海手里，后果不堪设想。他只能把最后的希望放在我身上。即使我恨他，即使我永远不会原谅他，他还是选择信我。汤汤，我睁开眼，不管你看着他的手做什么决定，没有抽回。我都支持你。我不想要他的东西，我说，但我也不想让周海得逞。那就把那些项目留下来，我可以帮你运营，找一个靠谱的团队，让那些项目继续做下去。沈彦舟说，你不怕惹麻烦？汤汤，我这个人最不怕的就是麻烦。我看着他的笑容，心里的坚冰似乎裂开了一条缝。那天晚上，我做了一个决定。我给陈述打了电话，帮我联系警方，我要举报周海。姐，你想好了？想好了，不是为了傅景深，是为了那些孩子。周海这种人，不该再害人。
第二天一早，陈述发来消息，说警方已经立案调查周海，但周海提前得到了消息，人已经出境了。他跑了？跑了，但他走之前给你留了一个东西，一个包裹，今天早上上送到了你的花店。我心里一沉，里面是什么？我没打开，等你回来再看。我要回去一趟。沈燕洲立刻反对，太危险了。周海已经跑了，现在回去是安全的。我说，那个包裹必须我亲自打开。沈燕洲沉默了一会儿，最终点头。当天下午，我们回到了城南的花店，店里一切如常，只是多了那个包裹。包裹不大，用牛皮纸包着，上面写着我的名字。里面是一封信和一张照片，照片上是一个婴儿，婴儿的襁褓上绣着一行字：堂堂与景深，无爱永恒。我的手开始颤抖。这是……沈燕洲也愣住了。我打开信，字迹是傅景深的。糖糖，当你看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我大概已经不在人世了。这张照片是我们的孩子，百威买通监狱里的人，说孩子被打掉了，其实没有。他把孩子偷走了，藏在一个地方，作为要挟我的筹码。我花了3年才找到他，孩子很健康，长得像你。我把托付给了一个可靠的人，他会在安全的时候把孩子送到你身边。糖糖，我知道你不原谅我，我不配，但孩子是无辜的。他需要一个妈妈，我希望那个人是你，傅景深，绝笔。我拿着信的手抖得不成样子，眼泪止不住地往下掉。孩子，我的孩子，他还活着。沈燕洲从身后抱住我，别哭，别哭，这是好事。我转过身，把脸埋在他怀里，放声大哭。这些年受的委屈，吃的苦，流的泪，在这一刻全都涌了上来。我以为我失去了一切，原来老天还给我留了一个。3天后，一个陌生女人抱着一个孩子出现在庄园门口。我站在门口，浑身僵硬，看着那个孩子。他很小，看起来只有2岁多，白白嫩嫩的，一双大眼睛好奇地打量着周围的一切。是吗？女人问。我点头，声音发颤。傅先生托我把孩子送过来，他叫念念。傅先生说是念念不忘的意思。我伸出颤抖的手接过孩子，孩子没有哭，反而伸出小手摸了摸我的脸，咯咯地笑了。那一刻，我的眼泪决堤了。孩子含糊不清地叫了一声，我抱着他，哭得说不出话。沈燕洲站在旁边，眼眶也红了。糖糖，孩子回来了，一切都好起来了。我点头，抱着孩子走进屋里。我妈看见孩子，先是一愣，然后眼泪就掉了下来。这是……她颤巍巍地走过来，这是景深的孩子。我说：“妈，这是我的孩子，我们的孩子。”我妈抱住我和孩子，3个人哭成一团。那天晚上，我哄孩子睡着后，一个人坐在阳台上发呆。沈燕洲端着一杯热牛奶走过来，递给我。在想什么？在想傅景深。沈燕洲在我旁边坐下。想他什么？想他这3年是怎么过来的。我以为他不管不问，原来他一直在找我们的孩子。他不是一个好人，但他是一个好父亲。我点头。可惜他明白的太晚了。沈燕洲沉默了一会儿，开口说：“糖糖，傅景深。”我转头看他。真的？真的。沈燕洲说：“医生说他的情况在好转，虽然还是站不起来，但命保住了。”我松了一口气，不是因为还爱他，是因为孩子需要一个父亲，哪怕是一个坐在轮椅上的父亲。不去。为什么？因为我怕我去了会忍不住打他。我说，他瞒了我3年，让我以为孩子死了，这笔账我还没跟他算。沈燕洲笑了，我也笑了。不用了，他已经够惨了。月光洒在阳台上，凉风习习。沈燕洲突然握住我的手。糖糖，等这件事彻底结束了，你有什么打算？我看着他的手，又看了看屋里熟睡的孩子。先把孩子养大，其他的以后再说。那我呢？我算什么？我转头看着他，他的眼睛里有期待，有紧张，还有一丝小心翼翼。你是我最重要的朋友。沈燕洲的眼神暗了一下，随即又亮了起来。至少
没有把我推开。我笑了笑，没有抽回手。有些事需要时间，有些人值得等待。半年后，春暖花开，庄园里的桃花开得正盛。念念在花园里追蝴蝶，跑得满头大汗。我妈坐在藤椅上，笑呵呵地看着她，时不时喊一句。我站在门口，看着这一幕，心里涌起一股暖意。这半年发生了很多事，周海在境外被国际刑警抓获，引渡回国受审。警方查实了他涉嫌谋杀、洗钱、非法集资等多起案件，最终被判处无期徒刑。白薇在狱中得知周海落网的消息后，彻底崩溃了。他被转到了精神病院，据说每天对着墙喊救救。傅景深的身体在慢慢恢复，虽然还是站不起来，但已经可以坐轮椅活动了。他把傅家剩下的一点产业全部捐给了慈善机构，成立了一个专门保护儿童权益的基金会。至于我把那些教育项目的版权交给了沈燕洲的团队运营，条件是所有的利润都必须用于改善幼儿园的安全设施。沈燕洲没有让我失望，他做的比我想象的还要好。沈燕洲从屋里走出来，手里拿着一个信封。糖糖，有你的信。我接过信封，打开，是傅景深寄来的，信很短，只有几行字。糖糖，念念的照片我收到了，她长得很像你，尤其是眼睛。谢谢你愿意让我看她，我不奢求你的原谅，只希望你过得幸福。沈燕洲是个好人，你跟他在一起，我放心。傅景深。我把信折好，放进抽屉里，抽屉里还有一张照片，是大学时我和傅景深的合影。那时候我们都年轻，笑得肆无忌惮。我看了那张照片一会儿，然后关上了抽屉。有些人只适合活在回忆里。我抓到一只蝴蝶。念念跑过来，扑进我怀里。他摊开小手，蝴蝶扇了扇翅膀，飞走了。念念瘪着嘴要哭，我蹲下来，笑着摸了摸他的头。蝴蝶要飞才好看，对不对？念念想了想，点点头。对。沈燕洲走过来，把念念举起来，扛在肩上。叔叔带你去追蝴蝶。念念咯咯笑着，拍着手喊。我看着他们的背影，嘴角不自觉地扬了起来。我妈走过来，拉住我的手。糖糖，燕洲这孩子真的不错。我知道，妈。那你打算什么时候给他一个名分？我无奈地笑。妈，这种事急不得。怎么不急？你都30了，念念也大了，再不抓紧，好男人都被别人抢走了。好，我抓紧。我敷衍道。我妈叹了口气，没再说什么。傍晚，沈燕洲送念念回屋睡觉后，走到阳台上找我。糖糖，我有话跟你说。他深吸一口气，从口袋里掏出一个小盒子，单膝跪在我面前。糖糖，我等了你11年，从大学到现在，我从来没有忘记过你。我知道你心里还有伤，我知道你还没准备好，但我不想再等了。他打开盒子，里面是一枚钻戒，在夕阳下闪着光。嫁给我，糖糖，让我照顾你，照顾念念，我会用一辈子对你好。我看着他，眼眶有些发红。这个男人等了我11年，从青涩的少年到成熟的男人，他的眼里始终只有我。我开口，声音有些哽咽。沈燕洲，你确定你想好了？我可是一个坐过牢的人，身上还有案底。我不在乎，我知道你是清白的，这就够了。我还有一个孩子，念念也是我的孩子。沈燕洲笑了。我会把她当成自己的，好好照顾。我可能不会再像爱傅景深那样爱你了。糖糖，我不需要你像爱他那样爱我，我只需要你愿意让我爱你。眼泪终于掉了下来，我伸出手。好。沈燕洲愣住了。我说好。我笑着说。我嫁给你。沈燕洲猛地站起来，一把抱住我，转了好几个圈。糖糖，你答应我了，你终于答应我了。我被他转得头晕，笑着拍他的肩膀。放下来，别转了。他放下我，捧着我的脸，认真地看了一会儿，然后他低下头，轻轻吻了我的额头。谢谢你，糖糖，谢谢你愿意给我机会。我靠在他怀里，看着远处的晚霞，天边的云被染成了橘红色，美得不像话。3个月后，我们在庄园里办了一场简单的婚礼，没有盛大的排场，没有满座的宾客，
只有我妈、念念、陈树，还有几个最亲近的朋友。念念穿着小西装当花童，撒了一路的花瓣。我妈坐在第一排，哭得稀里哗啦。陈树举着手机，全程录像，说要发到网上，让那些黑子看看我姐现在多幸福。沈燕洲穿着的西装，站在花架下等我。我穿着婚纱，一步一步走向她，阳光洒在身上，暖洋洋的。沈燕洲，你愿意娶糖糖为妻吗？我愿意。她看着我，眼里满是笑意。糖糖，你愿意嫁给沈燕洲吗？我看着眼前这个男人，脑海里闪过这些年的一幕幕，那些痛苦的、绝望的、黑暗的日子都已经过去了。未来的路有他陪着，有念念陪着，有妈妈陪着，足够了。我愿意。沈燕洲低下头吻了我，念念在旁边拍手笑，所有人都笑了。风吹过，桃花瓣纷纷扬扬地落下来，像是天空在为我们的幸福加冕。远处，一辆黑色的车停在庄园门口，车里一个坐在轮椅上的男人远远地看着这一切，他的眼眶泛红，嘴角却带着一丝笑。要不要进去？特助问。傅景深摇了摇头，不用了。他低下头看着手里的照片，就够了。那是念念的照片，笑得眼睛弯弯的，像极了糖糖。走吧。他说。车子缓缓驶离，消失在路的尽头。庄园里，欢笑声随风飘远，春暖花开，万物向阳。那些曾经的伤痛，终于被时光抚平，而我也终于找到了属于自己的幸福。